好啦，谢谢，感谢咱的爸爸妈妈，今仔较无共款的方法啦，哦，方式啦，因为电视前这爸爸妈妈，逐工吼，咱节目开始吼，小可一个变数，一个变化，一个，互咱这爸爸妈妈，哦，今仔日连续听3首歌呢，破啊声大愈来愈济。真感谢咱的好朋友，大家都无去嫌，这个时间段来甲咱做一个陪伴，3首歌曲完了，马上要进入到咱的生活大百科，今仔是完结篇，也是咱久久少这个问题，咱这电视前的这爸爸妈妈，你若本身吼。啊，这个酷扫，咱讲人未到，声先到。不管你是扫痰的、扫无痰的，即几工阿开拢伫甲咱分析，不管是营养师，也是中医师，也是讲咱一寡电视前的爸爸妈妈，即卖目前咧食西药啊，哦，止扫的，也是讲包含到咱所讲即个抗组织胺。甚至讲有即种咱所讲的即个感冒药啊，你若如果有以上有咧做使用的朋友，咱讲见有3分毒，咱会当选择一寡平常时啊会当改变的一寡饮食习惯，哦，都会当互咱遮爸爸妈妈啊平常时啊都会当吼减少到即个咱所讲酷扫的折磨。尤其是咱电视前的爸爸妈妈，你也注意听吼，尤其是你即马若如果足够安那足够扫，但是佫配足侪痰的，我甲你一个足大的建议。一定茫啉冰水。第二点就莫食着咸，辣椒，因为辣椒会刺激唾液，哦，舌下蕊刺激唾液。第三点就是莫食着甜。你若如果这3点咱会当配合的话吼，我会讲你保证感冒药免食，迄颗痰会家己袂。好，咱人的自然免疫力会在肠胃道里面的吸收，会产生我们身体当中的自主的能力。自主的能力就叫变自律神经就会当正常，较袂失调。所以咱电视前的爸爸妈妈来到遮，咱来提标题，老师嘛标题给咱下标题哈，就是咱你有酷酷扫这个问题。啊，咱昨甲周日拢有甲咱分享2道菜，咱今仔日最后的2道菜要来甲咱朋友来做报告。所以咱今日全部有6道菜，包括饮品，甚至还佫有即个咱所讲的佳肴。啊，咱遮爸爸妈妈，你若如果抄完了，抄袂赴无要紧，因为3集讲完了，就会进行到咱朋友自由索取。这张单已经拢印好啊。咱的爸爸妈妈，你若如果讲你厝的留传真机，甲伙是甲开讲一个，阮无条件传真互你，啊是讲你本身有迄个赖。啊，看伊赖你甲加入。嘿，我的手机的赖你甲我讲，啊，我用迄个手机下载甲你传达，安尼足紧的，大家拢无浪费时间。啊，咱这爸爸妈妈会当一目了然，因为赖的明细吼，相片会当放大，啊，你家己甲看清楚了，甲下载伫你家己的网络，甚至呢会当甲列印。啊，甲储存列印起来了，你以后如果要做一个料理的时阵，会去把这个部分当做你以后的这食谱药膳食谱都很棒。我希望咱的妈妈大哥大姐，你如果有听到，你本身有咱所讲的这个手机有网络的，有网络的，你有 Line 无？那有 Line 的真简单，伫个好友加入好友的地方有一个 ID，ID 点下去的时候，有记得输入 ID，啊，个 ID 是 KAY 6261，KAY 6261，KAY 小写，就是凯的意思，6261，啊，你甲输入点下去，就是加入阿凯的好友，啊，咱会记，咱就会当，你若有啥物要求，还是讲有需要阮做服务的，你会当下载伫咱的阿凯的 LINE 内底，咱的网络顶管的消息，包含着讲你会当有一寡资讯，要甲阿凯来做建议，一寡节目底的内容，有甲咱做一个指教。拢总会当真简单下载伫内底就好，啊，甲会看到来，我会甲你回批，我甲你回批，有真正爸爸妈妈吼，大家拢会晓耍手机啊吼，你若有啥物资讯想要甲阿凯提供，你嘛会当下载在来，阿凯嘛会当甲即个物件变成咱节目内底一种内容，互咱遮爸爸妈妈知讲咧，在家能知天下事，拢毋免出门，互咱遮爸爸妈妈去受遮的经验。来，今仔要甲报告吼，咱电视前的朋友，你若如果有听到吼，因为咱若如果长期咧扫的时阵吼，都会造成你感觉鼻窦炎。中耳炎，包含的支气管炎，甚至上严重就会造成长期性的失眠。较歹运呢，就会造成三叉神经失调，引起着中风的危险。咱的电视前的爸爸妈妈，你讲一个扫，你敢知有的人扫到流目油呢？是啊。有的扫到哪？扫到耳仔乌叫呢？扫到腰足酸足疼呢。嘿，你敢知影有安尼无？咱的爸爸妈妈，你有感觉讲，那扫一直扫到尾了，含了巴肚也疼。扫到尾目睭都会流目油，扫到耳仔哎哟，动听呢。最近咧讲话，咱愈来愈大声，其实你动听。这个中耳，咱的耳仔有分做外耳、内耳、中耳。这个中耳当中就是伫咱的耳神经是传达这个耳膜，传达的声音，辨别声音就是靠咱的中耳。中耳辨别咱的声音，到传达到咱的脑。咱的脑当中的小脑的记忆力的这个化意。比如讲，咱有大脑和小脑，大脑是
存在记忆啦。对，咱会甲这个消息放入去，讲入去，互咱的这个小脑，啊，咱小脑是伊甲你传达讲，这个是叫做命令，伊就会命令着其他的咱所讲的这个器官，用神经传达，会当运转着咱所讲的这个自律甲自主的这个能力，伊就会当产生咱的身体内底运转正常。所以咱会记，咱若如果这耳仔的乌叫就是延面有一个三叉神经，管鼻腔、管目睭、管耳腔，这叫三叉。啊，这部分你若电视前的这爸爸妈妈，你若如果有咧扫到目睭会痛，扫到目睭流目油，扫到目睭会炎这会伫细里，这反说你以后1年当中，都会造成你敢知？都会造成目睭眼底出血，过来就是鼻窦炎，甚至较歹运的中耳炎。中耳炎是啥物件？尼尔氏症，就是走路的平衡感抓无的，爬起来就戆啊！其实你到尾你找无病因去核磁共振，所以电视前个这爸爸妈妈，你家本身你毋知要身体要安怎检查，有真侪爸爸妈妈家己吼，毋知要安怎去做一个检查的话吼，我甲你做一个建议。真正你若如果身体拄着有问题的时阵开一寡钱叫囡仔甲你安排病院大型的叫做核磁共振 IU 去检查看是哪有安怎无，鼻腔有安怎无，脑有安怎无，伊完全就咱所讲核磁共振过了，所有的大病小病啥物拢做清清楚楚，所以你来咱对症落药，来甲咱朋友做一个分享一下哈。尤其咱电视前的爸爸妈妈，最后这2道菜，你会举笔甲纸写一个哈，若袂负责甲我用赖来甲我下载就可以来。最后这2道菜老师麻烦者你们要跟我们配合一下，配合一下。赖再讲一下哈，赖阿凯赖是 ID 622KAY6261，KAY 6261，在 ID KAY 嘿。你若下载阿凯因为即摆做爸爸妈妈讲叫阿凯去甲恁囝批，我今仔有寄6张批出去啦。因为阿凯有时间，我就帮恁写批，写甲恁囝互你，这运输阿凯会付无要紧啊，大家交陪结朋友无，做朋友无要紧。但是你若想讲会当方便的话，就是用到即摆手机的网络讯息做发达的啦。你用手机甲阿凯讲，我用下载比较快，相片又清清楚楚，甲咱这张相片拢一模一样，都一模一样。手机下载会比较清清楚楚，比较清楚。最后这2道菜，爸爸妈妈你有这个酷扫的问题有无？酷扫的问题，这个酷扫的问题，咱今日要做完结篇啦你有酷扫的问题，甲你建议最好的明星药材白果，过来竹笙嘛竹笙加上到咱啥物件？燕窝有无？来爸爸妈妈来看扫的问题就白果，你若白果有无？爸爸妈妈，你若白果加燕窝是真正绝配啦燕窝加薏仁雪蛤，白果罗汉果包含着咱杏仁、甘草、丹皮，这几味落去做料理比如讲做一个燕窝汤啦，做一个薏仁燕窝汤啦，是咱所讲的这个咱所讲的这个。丹皮丹皮燕窝汤都可以，是讲你较甘囥的，你全部药材拢甲囥入去，好食的做佫会当对扫有真大的帮助来，你甲看下叫爸爸妈妈，最后甲咱边来做一个报告你若如果有这扫问题，毋通拖，食药总是甲短的尔，要完全来做改善，也是爱为咱体质来改变。燕窝甲薏仁、甲罗汉果、白果、甘草、丹皮、甲杏仁，拢做好，这是上好的这上解好的这食材甲药材啦。来，咱今最后这2道菜，咱爸爸妈妈举笔甲纸写一个最后这2道叫做雪什么啊？雪蛤。来，是这，在这里。雪蛤香竹笙。来，在这里说完。雪蛤香竹笙，这是永安美容抵抗力的增加。来，甲看落去来，伊会当安怎呢？伊会当降肝火。所以你若如果讲有烧的现象，太容易动火啦，野火气啦，野火气就会造成咱肝发炎嘛。所以这道有真好的效果，佫会当养肝利胆降肝火，雪蛤会当补气弱，就是讲你气部较弱。气部较弱感染啦，较容易感染感冒就是气部较染较弱啦。所以讲对于这冬季较容易有感冒、哪有疼的人，此道菜有真大的保健甲保养，会当增加到咱的支气管的抵抗能力。尤其雪蛤会当养颜美容，早起来食雪虾会当较袂生尿粪，较袂生斑。所以讲较早人咧讲叫做高，老师。好，莫变啊紧啊！安尼我目睭无啊好咧。古早皇帝王妃拢咧所使用的即道，即道讲你啊，如果食混就是你着亲像王妃啦，你着亲像古早皇帝共款啦吼。好来，竹笙一条，高迄个高汤
一碗至2啊1/2就是半碗，半碗啦啊，还是要用到1碗拢无要紧。雪蛤35克，啊，枸杞25克，白果20克，过来盐、太白粉。啊，淡薄仔就好，嘿，牵一个羹吼，雪蛤放入去内底啊，泡发啦，发就对啊。雪蛤嘛爱发，你会去中药店买啊，雪蛤倒来甲发嘛可以吼。啊，竹笋嘛是爱泡水20分钟啦，啊，放入啊，咱的这电锅内底啊，煮10分钟，再裹起来，嘿，再裹起来了吼，啊，搁落浸泡，啊，搁晾干，吼，甲晾干，甲水分去互干，啊，竹笋啊，甲咱的这个雪蛤，做要放在容器就是有肥啊，爱用肥啊哈，用肥啊，人讲叫盅啦，哦，人讲叫做炖盅迄种啦，迄种来会当保持食材的完整性，甲伊的咱所讲营养度，较袂流失。好，过来啊，加入高汤枸杞、白果。啊，甲用落去咱的即个电锅内底，落甲吹15分钟吼，了后，甲遐个物件拢捞起来，剩即个高汤吼，啊，你著调味料伫遐嘛，盐嘛，甲太白粉，小可牵一粒羹咧，啊，才做伙甲淋落去，安尼就好咯。好，安尼爸爸妈妈，是无落叶哦。安尼知影吼，来，过来，今日最后一道，也是咱6道菜，等下复习一次吼，来，搁看下最后一道，叫做咱的妈妈上爱食的，抗菌排毒，啊，即个消炎润肺。叫做甘草，椒盐炒刷虾。哦，迄是你来念好啦，我念你，拢互你念就好啦，安尼较袂感觉差。甘草是有排毒的功能啦，吼啊，伊个有迄个丰富的蛋白质，会讲增加到什么？咱的抗菌能力哦。加入咱的刷虾做伙落甲擦，会当舒缓到咱的胃肠，包括12指肠的这个溃疡，哦，包括会当改善到感冒啦、气管的这个发炎的问题。那伊这内底的蔬菜有啥哦？刷虾150克。甘草、小辣椒，敢食香就香啦，啊，若唔敢食香就算啦吼。啊，搁来这个蒜片吼，1大汤匙安尼。甘草粉去中药店，你共买就好啊，18克。来内底这个调味料吼，有这个玉米粉啊，搁有咱的胡椒粉，包括鲜鸡粉，还有规罐的迄吼，恁就做伙淋就好。包括盐1半就会使啊吼。啊，内底还搁爱有酒哦，小型酒。1大汤匙来煮的部分伫遮，好，啊，咱做法伫遮刷虾先甲用好清气啦，吼，啊，内底脑刷肠，会甲就这个去一下哈，啊，搁来切了后，甲甘草做伙用这个油落去甲煸的了后捞起来，咱再用迄个红辣椒搁落去甲炒。落啊炒，甲迄个蒜片呐，吼，甘草粉啊，刷虾，做伙物件做伙落甲炒咧就好。最后好的时阵，就是用咱的酒小可淋一下，安尼就会使啊。安尼了解无？好啦，你若咧做法袂晓，再搁打电话来。爸爸妈妈，安尼是不是今日的2道拢全部公布啊？公布了，拢总共有6道，啊有饮品，啊有菜色，嘛有汤头。所以讲来即马来甲咱报告这2道来复习，明仔昨甲做一个吼。来，昨咱咱甲咱讲的叫做罗汉，来甲看者来。罗汉果。包猪肉哦，罗汉果包猪肉，过来就是单皮凉粿宝南排，过来就是咱的芥菜咸卵牛肉汤，以及就咱的薏仁燕窝汤，6道完整，甲咱边报告到遮。所以咱的第4种的这大哥大姐，这份资料你有想要索取无？无要紧，你若拄好有来，甲我索取，甲我下载，我用啊，你甲我回下载，甲恁所。有每一个人需要的物件，伫下载伫网络顶管。我想要爱酷酷扫的这药膳单，我用这个方式翕相传过互你，比较方便啦。啊，咱的妈妈讲，凯哦，啊，多我有甲你买物件了，啊，先煞甲我藏一份啊，安尼嘛无问题。啊，你若讲你厝的都无，你都无手机啊，遮阿公阿妈讲我都袂晓耍赖，安尼无要紧，你都有传真机的所在甲我讲，我就甲你用传真过互你。以上啊，朋友做参考，感谢。谢谢。